武汉疫情牵动着海外华侨华人的心。在德国柏林，众多华侨商会社团积极筹款募捐，驰援武汉抗击疫情。我们和祖国在一起，灾难虽无情，人间却有爱，风雨能同舟，八方共支援，这是中华传统美德。首批爱心人士、爱心企业，我们所能做的虽然微不足道，但是爱心是火热的。武汉加油，等你痊愈。